三秒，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是《黑暗灵魂三》。但是打鱼这边好像不会出现新的道路，前无隐藏道路。他讲的是真的。所以这边打完之后是没有路的。我现在走回去一点，看看有余火的状态能不能触发什么。哦，不对哦，还这边还有敌人呢。拖过来，瞄准很难用啊。到底是什么 NPC 要跟渔火的我打？
有人冒出来啊，我看。算了吧，放弃。这个火还真有效，平常打怪的话，法术加多一点。去调整一下瓶子的数量，然后去墓穴那边继续墓穴的探索。三级，Well, not as good as what needs. 觉得这样吧，三六的话血太少，六应该用不完。没有人碎片了。Prithee, be careful. I don't... tis good tis what needs. 不够。Prithee, be careful. 走吧。之后，这边会不会好打些？
走这边这条路。不够，因为我打了三下，没办法轰第四下，没力了。我看三级一级要多少？25000。那一只他就送我一把弯刀。我看到前面有一只在那边徘徊。
上我一板当。恐怖！白痴！医生哎！啊呀啊呀！我的灵魂没了！左手拿法杖有帮助吗？不能同时使用两个技能，我就快把技能装在下面。不会再站起来。上面这可怕，会再站起来。再见，我有那个东西吗？我再死掉，我再回装。觉得我马上就要死了。有时候运气好过的。现在我一直都打不赢，好不好？最起码我现在偶尔可以打赢。
二次，差点又忘了。利用那个楼梯卡他，这招还不错。有个下楼楼梯，哦，原来是这样。啊，这个是那个对面。那时候看这边过不来，现在来了，那下去找别条路吧。终于让我看完上面。什么都没有吗？有，去哪了？我记得我有看过那个站门。
吃片小螃蟹。到底在干嘛？把地方装在轮子上面打滚。哦，那上面是有东西的耶。收看，拜拜。